干什么？你能大概跟我讲一下不？是这样的，我跟他呀是多年前在广东认识的。当时我刚创业，他也刚创业，然后刚好呢，他创业起来比我快，我呢已经失败了2、3次了，都已经打击了好几次。当时他成功了，他现在应该还是大老板吧？后头他还借了我2万块钱呢。不是，你是不是那个叫方文的？然后当年就是我哥在广东那边做事的时候，还拿了2、3万块钱，还是什么的，是那一个方文是吧？对呀，给我拿了2万块钱呢。哎呀，你别说了，我跟你说，当时我对吧，我在家里面我做事的时候，我找我哥借点钱，他都没有拿钱拿给我，没想到那个钱就拿给你了呀，你真的是。他当时确实生意也落败，然后呢，他又希望我在东山再起，把他身上仅有的2万块钱都借给我了。他现在有没有重新做回生意啊？做什么生意啊？做生意在那边都已经失败了，然后欠了一屁股债，现在回老家都回了好几年了，在家里面养点鸡养点鸭呀，在农村里面也没干什么事，真的是不好意思哥，你这样子嘛，你方不方便给我打个电话给他？好，行了，我懒得跟你啰嗦了，我要去买那个沐浴露去。哎，那你先不去，是吧？你这去买沐浴露，你这不是去那个镇上多远啊？这镇上就10来公里路啊，没事的，我就走路过去啊。你10来公里走过去，天都黑了，你还买沐浴露呢？这多麻烦！我这出门在外，随身带着一瓶沐浴露的，我用外面的用不习惯。来，这硫磺净买沐浴露，你看。这个啊？这是咱们公司呀合作的一个新品。这夏天不是快来了吗？身上容易滋生一些红红痒痒的小疙瘩，还有一些细菌跟螨虫。硫磺它又是螨虫的一个克星。而且它这个呀，就洗护3合1的，不仅可以拿来洗澡，还可以拿来洗脸、洗头、洗咱们的内衣裤，甚至家里面的床单被套都可以用它洗。你拧开，我给你看，它质地都是粘稠的，而且泡沫也是丰富的。哦，难怪，我就听到你那身上好像有这个淡淡的清香味一样的。对，它洗起来都是温和不刺激，清爽还不油腻，洗完之后有股淡淡的清香味，清清爽爽的。特别是那些身上老人味重的，有一些叔叔阿姨小孩子不愿意亲近的，就可以去试一下它。我给我自己家里面父母用的也是这一款呢。哦，那我身上就是也有点，我家孩子他也是这样子，跟他妈妈好像老亲了，跟我呢他就说我身上有什么味道一样的。是吧？不是，你这个这么好是在哪里买的？你能告诉我吗？你先不着急，在哪买？